纵观中国股市20多年，风云涌变，大起大落，金融危机和金融泡沫频繁爆发的灾难，使中国大部分股民亏损累累，血本无归。全面普及股民教育和股市文化已是迫在眉睫。为推动中国资本市场的健康理性和繁荣稳定，股海沉浮系列电影顺势而生，一个崭新的股市电影时代正式开启。股海沉浮系列电影由国内一线知名导演、制片人、强大股民阵容联袂打造，总投资预计3亿元，是中国第一部由全股民演员演绎的电影，第一部采用真实 K 线图、真实股票案例演绎的电影，第一部由股民投资、股民策划，真实反映股民生活和投资的电影，第一部以传播正确投资理念和实战技巧为目的的电影，第一部把股市生活化、生活股市化，最通俗易懂的电影。股海沉浮首推3部电影，股海沉浮一，奇迹创造奇迹，股海沉浮二，让庄稼落奔，股海沉浮三，股市不相信眼泪。电影中有关股市投资理念和实战技能的内容，均根据黄华奇先生同名著作的《奇迹创造奇迹，让庄稼落奔，股市不相信眼泪》书籍改编，由福州健客文化传媒有限公司担任总策划。黄华奇先生现任福州健客文化传媒有限公司、福州健客投资管理有限公司董事长，北大证券大讲堂首席讲师，网络健客大学校长，从事资本市场理论教学和实战交易工作20多年。黄华奇先生讲座风格通俗易懂，幽默风趣，客观务实，极具分析和实战意义，是投资者做到手中有股、心中无股、人股合一的最高境界。目前讲座视频达400多集，公开的网络视频点击率累计高达1亿人次之多。目前第一部电影《股海沉浮一：奇迹创造奇迹》已经进入股民演员海选阶段，主要演员88名，要求2年以上股市投资经历；群众演员80000名，要求1年以上股市投资经历。到时将参加鸟巢大型投资讲座、股民演唱会、电影剧情实景拍摄。报名官方微信：股海沉浮首字母拼音加188。凡关注微信了解电影详情，即可免费获得股市剑客400集投资实战经典讲座视频，这将是中国股民最大的福利，重生的机遇就在你手中。及时改变命运，技能创造财富，你准备好了吗？5 4 3 2 1，起！股市黑马横空出世，一剑定乾坤。喂，大家好，在上课之前啊，先把本人的这个书籍销售购买的方式给大家讲一讲啊。黄华奇先生的系列著作的购买方式，书籍名称《奇迹创造奇迹》，让庄家裸奔，以及《股市不相信眼泪：绝密炒股100招》。然后购买的方式，一种是通过官方淘宝店购买，淘宝店的店名是股市剑客梦工厂，网址是 http://股市剑客梦工厂第一个字母，第二淘宝全拼.com，然后这个二维码可以扫一扫。第二种购买方式是微信购买，微信号的名称是《股海沉浮》电影啊，然后微信号是《股海沉浮》第一个字母188，二维码可以扫一下。然后第二个微信号，微信名称是《股市剑客》，微信号是《股市剑客》第一个字母168。二维码扫一扫就可以购买啊，本人的系列书籍啊。
这个剑客文化传媒官方网站 http://www.剑客文化传媒.com 啊，登录官方网站也可以购买啊，然后淘宝以及官方微信都可以购买啊。那么呢，这个公告完毕，我们正式开始讲课。喂，大家晚上好，能听到声音吗？喂，好，这个能够听到声音就开始讲课啊。今天给大家讲股市剑客与狼共舞系列最后一节课啊，股市猫论。这个本人混了十几二十年啊，网络讲座也讲了五六年了，中心都是为了一个猫论，就是看能不能抓得到老鼠。抓得到老鼠的话呢，这个猫有用啊，就不知道这个有用没用，这不是我说了算啊，是由大家说了算。好，股市分析理论纷繁复杂，引花缭乱，有技术分析、基本面分析、自然规律分析、经济规律分析、人性本质分析、行为心理分析，有很多种啊。每一种分析方法都有其独特的优点和美中不足的缺点，仁者见仁，智者见智。有的人是专门搞技术分析的，有的人是专门搞基本面分析的啊。这个我们中国的股评啊，分析师大部分是搞基本面分析的啊，然后教授是专门搞宏观经济分析的啊。好，不管你用什么样的股市分析方法，黑猫白猫，抓到老鼠就是好猫，抓不到老鼠就是病猫。单从个人实战意义上来讲，适合自己的理论是最好的理论。哪一种理论最适合你，它就是好的理论。管你技术分析也好，基本面分析也好，它只要适合你，那就是好的理论啊。能够被大多数投资者轻松掌握，并且其实战性比较强，这样的理论就是市场中的经典理论。如果还能经得起时间的考验，那么这样的理论就是经典当中的经典。不知道你听明白了吗？啊，适合自己的理论，对你来说是最好的理论，能够被中国大多数人所接受的，能够轻松掌握的，并且能够运用到实战当中去的，这一种理论就是经典中的经典啊。好，今天给大家讲四大标题，三大经典猫论啊，三大经典猫论。技术指标猫论、基本面分析猫论以及我的股市猫论啊。大家学了这么多，不外乎就是学这些东西啊。首先是世界三大经典理论，
然后技术分析、基本面分析，然后就是我的分析。大家学的就是这么多，对吧？啊，是还是不是？那么这么多的猫啊，这么多的猫，哪一只猫最适合你啊？哪一只猫最适合你？哪一只猫更受市场的欢迎？我们一一来给大家了解一下，好不好？首先来看世界三大理论，三大经典猫论。第一是道氏理论，道氏理论学过的发一看看啊，学过的发一，才一个两个三个啊，应该有不少才对啊。我们一踏入股市，第一件事情学的就是道氏理论。你们踏入股市的第一件事情是买卖股票，是吗？啊，我们踏入股市的第一件事情就是学世界三大理论，你们踏入股市的第一件事情就是赶快买股票啊。那不亏钱才怪吧。道氏理论的精华内容有三个点。第一，市场行为包容和消化一切，不管你什么样的因素，不管你什么情况，都会在市场里面得到体现，都会在市场当中去接纳和消化，不管你是好的还是坏的，都会在价格上面体现出来。这是它的一个核心的内容啊。所以从这句话我们可以反映出来，可以推演出来一句话，市场永远是对的，对吗？啊，市场永远是对的，错的永远是你自己，因为所有的因素都在价格上已经体现出来了，你只能尊重市场，只能尊重价格。你说为什么会涨啊？哦，分析这个原因那个原因。为什么会跌啊？分析那个原因这个原因。我告诉你，你不用去管它，你问它都在价格上体现出来了。今天为什么涨停呢？你不用管它为什么涨停啊。有的股票利好，它不仅没涨反跌了；有的股票利空，它不仅没跌反而涨停了。有还是没有啊？你见得少吗？今天公布大利好，业绩增长100%、100%多、200%多、500%多，它不涨，气得你半死，对吧？你不用管那么多啊，不涨有不涨的原因，你去接受它啊。第二，市场行为按趋势运行，市场是有趋势的，市场是有趋势的啊。一旦趋势形成，它会沿着趋势运行，并且在短时间内不会消失。就像我们现在的大盘一样，我告诉你，趋势已经形成了，未来的趋势会延续。但是很多人偏偏要恐慌啊，那我就没办法了。还有很多人，我洪老师大盘涨了这么多了，有没有风险？趋势一旦形成，价格会沿着趋势运行，并且会延续比较长的时间。第三个，历史会重演，历史会重演，历史曾经涨到哪里，它后期还会涨到哪里，曾经跌到哪里，它后期还会跌到哪里。请问中国的
上证指数6000点会不会打破？会不会打破？你告诉我啊，会不会打破？没有最高，只有更高。曾经股票比较活跃的，它未来也会比较活跃，这叫历史。如果用通俗的话去说，叫狗，改变不了吃屎，因为它历史就是吃屎的。虽然它今天不吃屎，但是哪一天你饿它3天的时候，它照样吃屎，知道吗？因为历史会重演。好，那么道氏理论的优点，它揭示了市场运行的基本特征、基本规律，简化了判断市场的分析方法，告诫人们要尊重市场运行规律，避免主观臆断。这个我们很多人经常去预测大盘的底在多少点多少点，大盘的顶在多少点多少点。我曾不去预测大盘跌到多少点啊，我曾没有预测过能涨到多少点，我也曾来没预测过。由你决定呢啊，有的人偶尔预测对了那么一两点啊，一两次，哦，我这一招啊不得了啊。今年应该是去年年底啊，今年年初的时候，我开除了一个员工，你知道吧啊，他就是专门预测大盘的。说我这一招很灵啊，每一次都搞对了，你看历史多少年我一搞对了。我说你再搞对一下我看一下啊，再搞对一下我看一下。那个时候大盘它哪个位置，我想象一下啊，那个时候的大盘啊，对，2014年的2月份，二月份的这个位置啊，大盘刚涨几天，嗯，上涨趋势已经成立了，把线一画，几个点，高点，一画，我就说了一句话：你牛逼，你告诉我未来还会不会创新低？你直接告诉我。啊，不会创新低。千万不要把自己当神仙啊。然后过完年我就没让他过来了啊，还不是那个研究生啊，那个研究生那个是情商不够，这个虽然不是研究生啊，但是身份还是有的啊，证券公司的一个有一点身份的人啊。千万不要把自己当什么神仙啊。那么道氏理论的缺点是什么？它的反应滞后，对具体的操作难以量化掌控，其实战性不强。道氏理论的实战性不强，上涨有多高的高度它没办法，下跌跌到多低的低度它也没办法，因为它只是一个趋势啊，只是一个趋势，趋势形成了我就告诉你趋势反转了啊，趋势没有形成之前无法去量化，并且对个股操作很难把握，并且有其滞后性。好，这是道氏理论。第二，波浪理论。
波浪理论的精髓是一个什么玩意儿？一个完整的市场循环，有五个上升浪和三个调整浪组成，是不是这样啊？道氏理论啊，这波浪理论的精华是不是这个东西啊？八浪循环对吧？上升五浪，下跌三浪，其优点是成功推演出一个成熟市场的基本运行规律，主要用于分析预测股市行情的总体趋势，这是它的优点啊。它是基于一个成熟的市场，它只研究了美国股市啊，没有研究其他股市。对一个成熟的市场可能有用，其缺点不适合不成熟的市场和个股的判断和应用。那么对于大浪小浪的分析，大部分的投资者无法掌握判断和运用，对投资者的实战操作帮助不大。从2010年我就开始听到香港卫视有一个女士天天在那边计算 A 股的大盘波浪，一浪二浪三浪四浪五浪，然后 A 浪 B 浪 C 浪小 C 浪小 B 浪，我看就是个小 B 浪，这叫洪湖水浪打浪，你哪里知道是哪一浪？你能搞懂哪一浪啊？啊，你能搞懂？然后出来了之后啊，这个是 C 浪，这个是小 C 浪下跌。中国的 A 股，你知道现在是几浪啊？啊，你知道是现在是几浪啊？浪还没数清楚，这个一浪就把自己给打死了。大海的浪你数得清楚啊？啊，你光自顾去数浪去了，那大海涨潮退潮的时候你还没注意，一浪就把你转到海里面去了。我告诉你，你乱数。你能数，我是不会去数的啊。对个股来说，那就更加没办法说了。有的股票一浪就没了，有的股票两浪、五浪、八浪、十浪、二十浪都有。一只股票涨了40倍，你告诉我有几浪？一只股票5年都没涨，你告诉我有几浪？有几浪啊？啊！美国股市这几年创了历史新高，我们动都没动一下，你告诉我几浪啊？嗯？你告诉我几浪？嗯？这么多年动都没动一下，你数得清你是数，反正我是数不清的啊。第三，江恩理论。江恩理论的主要内容是，不管是大自然、人类社会、经济社会，万事万物都有其周期性的运行规律。对，江恩理论最大的贡献就是周期理论，万事万物都有其定数，不管你怎么看，时间到了都会出现，该有的终究会有，不该有的终究会消失。它是基于一个自然界的循环规律啊设计啊推理出来的。那么
其优点是反映了一定的市场运行规律，其测试工具和买卖规则也有一定的应用价值，不能全盘否定啊，它有一些东西还是有用的。自然界有周期，这个是没错的啊，有周期。怎么没周期呢？多少白天多长时间，晚上多长时间，日复一日，年复一年，经济有周期，股市也有周期，这个是没有错的啊。然后它有很多测试工具，就跟刚才这个学员讲的斐波那契数列，还有这个江什么线啊，那个对角啊角度线啊，角度线有很多测试工具还是不错的啊，还有它的买卖法则也是不错的。那么其缺点是深不可测，难以琢磨，适用价值不大，使用价值不大。都按照你那个角度线来走吗？啊、嗯？知道江恩这个人吗？啊？知道江恩这个人吗？知道他的历史吗？嗯？最后，有媒体采访他的儿子的时候，啊，请问你父亲给你留下多少遗产？他的儿子回答：多少钱？有人知道吗？嗯？有人知道吗？10美金啊。他的父亲只给他留下来了10美金的遗产，10美金的遗产。亏得一无所有，倾家荡产，死无葬身之地。还不如我有钱啊。起码我还是有一点遗产的啊。嗯。好，这三大理论你能搞会吗？你用得上吗？啊，有用吗？你说它没用不是啊，有用也不是。你说它有用，它很难给你带来财富。你说它没用，但是它成为世界三大经典，流传至今。那我今天就给你解释一下什么叫经典，好不好？什么叫经典？什么叫经典？就是披着博大精深的外衣，让大多数人都摸不着北，让大多数人都匪夷所思，并且还要让后人孜孜不倦，前赴后继的去追寻，并且永远都搞不明白的，这个叫经典。你看我解释的对吗？啊，什么叫经典啊？什么叫经典？让大部分人匪夷所思，让大部分人都搞不懂，并且还要让大部分人源源不断的前赴后继的去探寻的，这个叫经典。你没看见现在很多这个什么这个教授什么这个专家哪个搞出来的理论都是云里雾里，搞不明白。那搞不明白只能说明你不聪明啊，不是他不好啊，你不聪明嘛，所以他东西是好的，只是你搞不明白而已啊。这个叫经典。那我们看资本市场上的技术分析就和艺术是一样的。什么叫艺术啊？资本市场的技术分析它也叫艺术啊。你没看到这个艺术家呀，每个艺术家都是搞个长长的头发啊，搞得稀奇古怪的嘞啊，独具特色啊。因为你看不懂，因为你根本不知道他究竟是正常人还是神经病啊。
在我们这个福建有一个骂人的话叫颠帕啊，颠帕我翻译一下叫颠婆的意思，颠婆就是颠颠疯疯癫癫的婆娘，她那个头发就是乱糟糟的，对吧？你看到她是个神经病，但是她认为自己是艺术家，你懂吗？她这叫艺术啊，这叫艺术。何为艺术啊？何为艺术啊？只要能够给人以美的感受和精神享受，就是一种艺术。回答对吗？能够给人以美的感受，能够给人以精神享受，这就是艺术啊，就是艺术。请问三大理论有没有给人美的感受啊？啊，一浪二浪三浪四浪五浪啊，啊 A 浪 B 浪 C 浪有没有美的感受？有吧？是不是？啊，浪打浪有没有美的感受？有没有精神享受？有，啊。至于大部分人看得懂看不懂，有效无效，管用不管用，能不能用，这个不重要啊，不重要啊，只要给人美的享受和精神享受，它那就是一种艺术的价值，艺术本身的研究价值啊。来，我们来看一下梵高，认识这个人吗？啊，梵高，梵高的一幅油画，对于大众的老百姓来说，它只不过是一张陈旧难看也看不懂的一块破布，而对于艺术家来说，它就是价值连城的无价之宝。你问他为什么值那么多钱啊？啊，梵高的一幅作品可以达到10亿美金的啊，10亿美金，10亿不是1亿。你问他为什么值那么多钱呢？因为大家都看不懂，但是他确实给人以美的感受和精神享受了啊。大部分人是看不懂的，大部分人都是不识货的啊，对你来说毫无价值啊。对于艺术家来说，他就是价值连城的无价之宝。艺术家看懂了吗？啊，艺术家看懂了吗？坦白的讲，艺术家也没看懂，艺术家也看不懂啊。中国人有几个能看得懂波浪理论的、江理论的？有几个？都看不懂啊。我们就更不说了，我们平民老百姓就更看不懂了啊。海市蜃楼，若隐若现，人间仙境，怎是令人向往和执着追求的？海市蜃楼，山东的朋友啊，山东的朋友发个一，有山东的朋友发一个一。山东的朋友一个没有？不可能啊。啊，山东的，山东有一个蓬莱仙岛啊，很多人都喜欢吃辣碗，为什么？因为要就是看海市蜃楼，看到了吗？可能看到了，摸着了吗？没摸着。对，刚才前面有一个人叫朦胧派，对，朦胧的才是最美的。管用吗？不管用，不管用。
你觉得不管用的东西你喜欢吗？你追求吗？本人是务实派啊，本人属于务实派，不是朦胧派。对我来说，凡是不管用的，你多高深的理论，你多好的东西，我不喜欢。搞不懂的东西我都不喜欢。我每一次在市场上去买书籍，有的我的那个名头挂的是很多的啊，这个艺术家，那个什么家，这个什么董，那个什么总啊。我先看一下目录，我喜欢不喜欢，管用不管用，不管用再便宜我也不要。如果是管用的东西，不管是谁写的，多少钱我都要。我不喜欢搞一些很虚的东西啊。很多人，我们很多人这个最近信这个全能教，对吧？全能教被抓了很多人，是不是？全能教一看就是虚的。好，这是三大经典理论，华而不实。第二，技术分析猫论。技术分析猫论啊，这个我前一段时间有几个报名到我这边啊应聘的啊，我对波浪理论很精通啊，我对江恩理论很拿手，一看就是华而不实，想都不要想，靠边站。你牛逼啊，中国都没几个搞得懂的，你搞懂了。好，再来看技术分析猫论。股票技术分析，技术指标分析啊，技术指标分析它属于统计学的范畴，以过去已经发生的数据来论证股票的趋向强弱买卖。所以技术指标分为三大类，第一个是判断趋势的趋向类指标，技术指标；第二是判断股票强弱的，叫强弱类技术指标；第三类是随机买卖类的技术指标，就是短线操作的买卖。我们来看趋向类的指标，它包括指数平均线，英文啊，还不叫英文，叫字母啊 ,EXPMA, 这个指标用的多吗？然后移动平均线 ,MA, 这个你们用的比较多 ,50、10、20、60、120、200、250, 是吧？这个你们用的比较多。然后平滑异同移动平均线 ,MACD, 这个你们也用的比较多。啊，然后瀑布线 PBX, 这个是中文翻译过来的 PBX, 瀑布线，这个是中国人搞的，一看就是知道啊啊，瀑布线线啊，均线就够了，搞一个什么瀑布线，我们中国人喜欢变异一下啊，好的东西搞不了，就专门搞一个瀑布线。瀑布线跟均线有什么区别吗？我告诉你，没什么区别，是多画了几根而已嘛。然后强弱类的指标包括量能积累线 OBV 啊 ，OBV 大家在软件上找一个 OBV， 还有一个叫虚拟 OBV 啊。这个虚拟 OBV 有一定的参考价值啊，
然后每天早上起来的时候把这个虚拟 OBOA 打出来，就成交量啊，模拟量给它打出来，知道一天当中大致今天的量会打到哪里，然后中途有交易量的变化，这个 OBOA 的虚拟也会变化啊，它不是固定的啊，但是大部分还是比较准确的。好，这个是强弱，还有这个相对强弱指标 RSI， 这个人也用的比较多啊。然后随机买卖类指标，包括随机指标 KDJ， 这个指标你们也用的比较多啊。KDJ 天天在那边不是 K 就是 J 啊，整要 K 到一次吧。所有的指标都是根据过去的数据统计出来的，它只能代表过去，虽然对未来有一定的预测功能，但并不能决定未来，都具有一定的滞后性。我举一个例子吧，好不好？ MACD， 很多人利用 MACD 的时候，好，红柱子出来了，买；绿柱子出来了，卖。等你绿柱子出来的时候，是不是已经跌了很多了？先回答。等你红柱子出来的时候，是不是已经涨了很多了？是还是不是哦？因为它具备有滞后性啊，这是第一个缺点，滞后性。第二，突变性。今天是红柱子，明天有没有可能变成绿柱子？回答。今天是红柱子，我们一看红柱子哈，越来越长越来越长，对吧？请问今天是红柱子，明天有没有可能是绿柱子啊？明天是绿柱子，后天有没有可能是红柱子？怎么不可能呢？这个太可能了。一切皆有可能，你看到吧，来，这个大盘在，我看具体哪一天给大家搞一下，好吧？在2014年的5月14号，红柱子，结果红柱子刚一出来，三根绿柱子，然后随机性，因为它的变化是非常快的，你根本就摸不着指标的头脑。然后是片面性，你只看到了其中的一个指标啊。当你看到两个指标、三个指标的时候，你会不会发现指标之间相互矛盾呢？会不会？会还是不会？你发现这个指标告诉你可以买，那个指标告诉你要卖，你说这个 MACD 红柱子出来了可以买，原来那个 KDJ 已经达到了95、100，具有片面性。这里还有我掉了一个东西啊，钝化性。指标会不会钝化啊？我们很多人这个 KDJ 达到20以下叫超卖，
可以买吗？可以买吗？嗯，我告诉你，他一直停在二十的位置，你信吗？啊，搞不好他几个月都停在二十的位置，你信吗？因为他已经动化了。然后我们买股票啊，持有股票 KDJ 达到90以上，达到100，有问有风险，卖，你卖呀，你卖了他还搞几个涨停，你看一看，你信吗？啊，你信还是不信呢？大部分的指标都可能会动化，遇见超买和超卖的时候都有可能动化。我们经常学习金叉、四叉、乖离、零轴以上、零轴以下、超买、超卖。你研究这些东西，对，刚才有一个朋友讲过了，叫欧阳锋，你最终会成为欧阳锋。还有一个欺骗性。欺骗性，请问主力会不会利用指标来欺骗你？ K 线会不会欺骗你啊？我们很多人一看今天股票跳空高开，冲高回落，什么锤子线、倒锤子，什么都来了。我告诉你，他明天照涨，你信吗？啊，什么无人盖顶，他照涨，你信吗？因为所有的东西，你都忽视了一个东西：人为操纵因素和突发性的事件，突发性的事件。突发性的事件，均线能解决吗？你现在所有的均线刚好啊，全部多头排列，结果他公司一把火被烧了，连续搞你五个跌停，请问均线会怎样啊？均线会怎样？立马就变成空头排列，你信吗？啊，人为因素。人为因素，我们中国有一句话叫人心难测，对吧？人心难测，你知道主力什么时候会拉？不知道。好，我们来看一看，不懂股票的股民大多数都是先学习指标，等到学会指标后就不懂股票了。你看我这句话讲的对还是不对啊？反正我是从这条路上走过来的。我们开始都是研究指标的啊，天天在有研究了 KDJ、MACD 啊、轨道线，我们研究太多了啊。不是我不会讲指标啊，我讲几年都可以，我学了很多指标，天天在那边编公式。当我们把指标学会的时候，我们就不懂股票了啊，不知道依照哪一个了，也搞不懂了啊，搞这个也不行，搞那个也不行，搞什么亏什么。如果你把指标奉为经典，完全依赖指标操作的话，你就会导致频繁失误、频繁操作，损失惨重。你完全依赖指标操作，你就会频繁操作，一会儿金叉卖，一会儿死叉卖，今天金叉，明天死叉。今天金叉，明天有没有可能出现死叉？回答，今天是金叉，明天有没有可能出现死叉？
怎么没有了？科技街是最快的，科技街是最快的。不管是什么样的技术指标，都只能给我们提供一种参考，而绝对不能作为一种买卖决策。如果你用指标来进行买卖决策，你会死得很难看。这是技术指标猫论啊！当然，如果你用得非常好，我不反对啊。如果你用得非常好，你看我用技术指标一直赚钱，那我建议你继续用，我不反对啊，因为它适合你。接下来给大家讲基本面分析猫论。基本面，中国大多数的专家教授股评分析师都是干这件事情的啊。我们来看一下基本面，这个是刚刚应该是这周末吧，周六浙江大学的一个教授啊来我这边拜访我啊，他说为什么买股票呢？因为他的一个朋友是在证券公司里面当分析师的啊，然后买了一支票啊，基本面这样好，那样好，那样好，这样好，然后他把全部家当全搞进去了啊，然后从12块钱跌到6块钱，从12块钱跌到6块钱啊。为什么他要过来到我这儿来要看我一眼呢？啊，非要看我一眼。因为我还有很多东西是教授没有的啊。基本面分析又称为基本分析，是以证券的内在价值为依据，着重对影响证券价格及其走势的各种因素的分析，以此决定投资购买何种证券以及何时购买。这是基本面分析的内容，围绕价值投资来进行判定。那么基本面分析的前提是什么？证券的价格是由其内在的价值决定的，价格受政治经济心理的诸多因素影响而频繁变动，但很难与价值完全一致，但正是围绕价值向下波动，理性的投资者应根据证券的价格与价值关系进行投资决策。你看得对吗？啊，你看分析对吗？这个价值投资就是价格围绕价值，因为这个是经济学里面的东西啊。请问中国证券市场的价格围绕价值而波动吗？啊，中国证券市场价格能够反映价值吗？能够反映价值吗？回答啊，能够反映价值吗？你都不用脑袋去想一想啊，中国 GDP 发展连续发展十几二十年了，股市还在2000点啊，然后亏损的股票天天涨，银行3倍4倍的市盈率，业绩那么好，怎么也不涨？
基本面的分析，它包括宏观经济分析、利率分析、通货膨胀分析、政治分析、政策分析、上市公司素质分析。这都是专家搞干的事情啊。宏观经济分析你会吗？宏观经济分析你会吗？政治因素分析你会吗？政策因素分析你会吗？啊？通货膨胀分析你会吗？上市公司的素质分析你会吗？我告诉你，你一项都不会，你一项都不会啊！你不会你还炒股票啊？啊？你不会你还炒股票啊？技术面分析它有它的弊端，基本面的分析你搞不懂啊。好，我就算你会吧，好吧，我就算你会，你不会没关系啊，我算你会。由于中国经济还不成熟，上市公司的业绩极不稳定，变化莫测，业绩造假现象屡见不鲜，主力人为操纵个股严重，市场炒作气氛浓厚。请问你会还有用吗？啊？因为你看到的业绩是一个假的，你看到的业绩是一个过去的，你很会吗？嗯，这是浙大的这个教授刚刚跟我讲的啊。我买进去的时候业绩增长百分之好几百，等我买完了之后它变成亏损股了。中国上市公司的业绩就跟笨鸡一样，你永远也看不懂。好，然后市场炒作的气氛非常浓厚。炒作会管理业绩吗？啊，炒作会管理业绩吗？原来这个去年还是前年的时候，物价膨胀的时候，算你狠呐，加你军呐，逗你玩啊，值那么多钱吗？哎，大蒜值那么多钱吗？人为炒作非常严重。加之中国股民大部分没有相关的专业知识，根本无法掌握和应用，导致基本面分析无法真实的体现市场的运行规律，也无法在中国投资者中普及和应用。我现在就算把北大的教授请过来跟你讲基本面，你能听懂吗？你回答，你能听懂吗？啊，你能听懂吗？嗯，他告诉你什么叫市净率啊，什么叫负债率，你能听懂吗？啊，告诉你，你也听不懂，听不懂你还要去学啊？啊，听不懂，我们很多人就是听不懂的东西就是好东西了，越听不懂越要跟着学。所以基本面分析有其一定的局限性，只能作为我们的辅助性的决策工具，绝不能走火入魔，信以为真。明白？基本面可以作为你的参考，但不能作为你的买卖决策工具。你要作为这个东西，你会死得很难看。有的股票涨了10倍、20倍了，它的业绩非常好，非常好，你敢买吗？最近一段时间，很多股票我经常看到，很多股票推荐的股票都已经是在天花板上的位置了。
还在分析这个未来的业绩多好，未来预测空间有多大，未来的这个价值有多大，可以预测到多少钱。你信，我是不信的，我只尊重客观规律。那么究竟什么样的证券分析理论是适合中国特色证券市场的分析理论？那个也不行，国外的也不行，国内的也不行。那么究竟什么样的理论适合中国证券市场？中国股民未来的命运何去何从？有待中国沉思证券市场研究分析的有识之士继续孜孜不倦的研究探索，不断的推出既符合中国证券市场又能够被中国大多数股民轻松掌握的实战型分析理论。你要符合中国证券市场，这是第一点。第二点，你能让大部分股民能够轻松的接收。我是朝着这两个方向发展，我不敢说我的理论是经典，我也不敢说我是什么专家，我在向这两个方面去努力，也希望大家去共同努力来解决中国股民的困惑。第一，要符合中国证券市场，你外国拿过来的东西它是成熟的市场，我们和成熟国家的市场相差几百年，证券市场已经400年了，我们才20年。那么究竟是怎样适合中国证券市场啊？还要被大多数人一听就会，一看就懂，而不是搞别人看不懂的听不懂的。好，等一下我就讲我的猫论啊，我的猫论是基于什么原理？大家听我课要有一个清晰的认识，我的理论是怎样的，朝哪个方向去发展的，基于什么因素而来的，你得搞明白。你不搞明白，你的钱白交了，你不搞明白，你白学了啊！好歹你也知道光光头究竟是一个什么样的猫论啊，对你管用还是不管用，好不好？对，抽根烟休息几分钟，等一下接着搞。好，接着讲课啊，现在是本人猫论的核心部分，你一定要把逻辑思维搞明白啊。好，这个我的股市猫论，第一，中国目前还不是一个高度法治化民主化的国家。第一句话看有没有听明白啊？中国目前还不是一个高度法治化民主化的国家，几千年来的人治体制根深蒂固，几千年来的人治体制根深蒂固，在未来相当长的一段时间内，还不会完全消失，人治
讲到这个人治啊，这是刚刚领导人讲的一句话，把腐败装在制度的轮子里，装得进去吗？啊，装得进去吗？中国几千年来都是人治为本，大秦帝国为什么强大？大秦帝国为什么强大？有人告诉我吗？大秦帝国为什么强大？专制、霸制、秦朝，秦国原来是一个又穷又小的一个国家呀，啊，法治，对，重用商鞅，商鞅变法，但是商鞅的下场是什么样子啊？商鞅的下场还是人治，还是人治。所以中国为什么不强大？因为还没有高度的法治化，还在用人治来进行治理。人治就会导致证券市场各种制度的不健全、不公平、不合理、不透明，各种漏洞就会显现出来。那么各种漏洞的存在就会让各种利益集团有机可乘。这是去年刚刚公布出来的股市的退市机制，股市的退市机制，股市的退市机制出来之后有几只退市了？告诉我啊，有几只退市了？有几只退市了？你先告诉我好不好？有几只退市了？一只。难道2000多家企业都很牛逼，就只有一家企业不牛逼？啊？你信吗？啊，你信吗？你信？我是不信的啊！2000多家企业都很牛啊，就只有一家企业不牛。我告诉你，大部分企业不牛，大部分企业不牛，但是退市的只有一只。请问是人治还是法治？先回答，是人治还是法治？啊？然后这个第一次引力发行，没过一个季度，从去年年底到今年发行的企业，亏损的有还是没有？亏损的有还是没有？啊？上市之前都是7-8毛一块多的业绩，怎么一上市才一个季度就亏损了？请问是人治还是法治？啊？是人治还是法治？全部都是扯淡。好，你先要承认啊，人治这个观点你承认了，我后面才有办法啊。那么既然是人治，那么就有很多漏洞，那么有各种利益集团就会乘虚而入，那么有实力的庄家就会横行股市，操纵股价，成为中国证券市场一道亮丽的风景线。马上就来了啊，既然是人治横行，那么就会市场中就会有庄。这个逻辑思维先看清楚了没有？
中国市场的庄多还是不多？多还是不多？全世界90%以上的国家没有设置涨跌停，实行 T+0 交易，只有我们国家设置涨跌停，实行 T+1 交易。为什么啊？为什么？为什么啊？庄太多，因为中国市场人为操纵市场极其强烈，也保护庄家，不是保护庄家啊，是控制庄家。如果没有实行涨跌停，会发生什么啊？会发生什么？如果没有涨跌停，股票一天可能会涨好几百，可能吗？会吗？啊，会还是不会？如果没有人为在操纵市场，新股就没有必要去限制它了啊。今天限制你先涨多少，后涨多少，涨多少该停牌多长时间？我讲了这么多，只是告诉你一个事实：人为操纵在中国是非常流行的，市场到处都是庄，只是大家都不敢讲而已。不是。好。承认第一个，市场有庄啊。那么作为一个中国股民，要想在股市当中长久的生存下来，你要想在股市中获得丰厚的利润，仅仅依靠价值投资是行不通的，必须干嘛啊？必须干嘛才能赚钱？跟庄。回答对，给你加10分啊。因为中国市场有庄，有大量的庄，你进行价值投资，你持有10年时间，请问到现在你还有钱了吗？啊，10年前买的股票你现在还有钱了吗？你学学巴菲特吧，好不好？他搞10年他发财了，你也搞10年试试看看。嗯，你搞10年你没钱了啊，甚至还是亏钱的。所以你想在中国证券市场上生存下来，你必须跟庄。必须学会跟庄。那么你要成功的跟庄，你就必须懂得庄家的做庄流程、做庄技巧和做庄每一个阶段的操作意图和基本特征，否则你注定会成为中国茫茫股海中壮烈牺牲而又死不瞑目的冤魂。请问在座的各位，懂得庄家运作流程的发一，懂得庄家全部运作流程每一个阶段技巧的发一，我看有多少人？12 13 14 15 16 17 18，一小半啊，一小半啊，达到一半了，达到一半了。中国人治，人治就有庄，有漏洞就有庄，有庄我们就必须跟庄，
跟庄家必须懂得庄的运作流程、运作特征、运作意图。好，既然我们要跟庄，懂得庄家的运作流程，那么跟庄了就一定赚钱了吗？啊，跟庄就一定能赚钱吗？一定能赚大钱吗？嗯，你慢慢感受一下逻辑思维啊，我一步一步往前推进。跟庄并不能保证你赚钱的速度和幅度，只有跟随强庄才能够真正的快速赚钱。跟随弱庄和死庄，你不仅赚不到钱，你还有可能亏钱。跟弱庄可能赚一点小钱，跟死庄你可能还会亏钱。好，刚才是讲的跟庄，现在又有一个概念了啊，跟强庄。只有跟强庄才能赚到钱。那么要想准确的跟随强庄，你就必须搞懂强庄每一个阶段的运作特征。强庄和弱庄、死庄它的运作特征是不一样的，包括强庄运作股票的流程有哪些，强庄的流程和弱庄的、死庄的流程是不一样的。那么强庄运作股票的流通盘是怎样的，形态是怎样的，振幅是怎样的，股性是怎样的，空盘程度是怎样的，抗跌性是怎样的，运作股票的上涨空间是怎样的，这些特征你必须把握。应该大部分人都学过对吗？应该大部分人都学过对吗？嗯，你们都学过，但是有一部分人是没学过的。哦，后期会讲好不好，前期都讲过嘛，啊，就前几节课都讲过啊。好，这是知道强庄的特征，知道强庄的特征就能赚钱吗？啊，知道强庄的特征就能赚钱吗？啊，知道美女的特征你就能娶到美女吗？啊，问题在哪儿？啊，知道强庄的特征就能够赚钱吗？好，下一个动作，怎样去选择它，怎样去寻找它？对，要能找到才行。你知道美女的特征，你找不到它，你还是没赚钱，还是不会赚钱。要想快速的找到强庄股，你就必须学会快速寻找强庄股的选股方法，包括区间振幅选股、涨停选股、涨速选股、最大空间选股、区间热点板块选股、业绩预升选股，通过这几种选股方法找到符合强庄特征的股票。这些东西我讲过吗？啊，讲过吗？好，是有讲过的啊，未来还会讲，只是换一种方式讲啊，但是绝对比曾经讲过的要精彩。好，
你想你寻找到了强庄股啊，你通过选股方法你找到了就能够赚大钱吗？啊，找到了就能赚大钱吗？找到了你不敢买也没用，对吗？你找到了美女，她一定成为你老婆吗？你不知道从哪儿去追求她，你也没用；你不知道从哪儿去接近她，也没有用。要准确的找到买卖点，最佳买卖点。所以接下来就是准备买股。买股的要诀是什么？既要时机成熟，你找到了并不等于马上就可以买，时机成熟了没有？时机没成熟你买也没用啊！你找到一个美女了，我好不容易找到一个美女了啊！你告诉她你就是我的老婆，你嫁给我吧，会成功吗？啊，会成功吗？不会成功的，因为时机不成熟，搞不好就嫁给别人去了，你没搞成，别人搞成了。一定要等待时机成熟，找到了不一定马上涨，找到了你没有找到更好的买点，你赚钱也不够多。第一，时机要成熟；第二，低位启动，它是不是低位启动？买入之后要没有风险，还要持续上涨，这样才行。还要尽可能的降低买入成本，这个很关键。头像没有了吗？啊，请问光光头还有在吗？啊，你我们这个63号搞一个头像没了，把我吓了一大跳啊，头没有了，这个是很大的一个事情啊，很麻烦的事情，什么都可以没有，头不能没有啊。突然间叫我头没有了，我吓了一大跳啊。好，有就好啊。好，所以你找到强庄股，你付出的成本太高了也不行，对吗？不合算。就像你找到一个美女一样，你把倾家荡产，把所有的财产都给她了，就算你娶回来有用吗？啊，亏本买卖啊，娶回来不赚钱啊，不合算啊。好，要想做到准确买股，你就要学会低位横盘突破买入，这是第一个买入方法。横盘突破买入，横盘突破后回抽止跌买入，横盘突破后分批买入，你要学会这些买入方法和技巧。这些东西我后期慢慢都会给你讲啊，我今天不是为了讲这个东西，我是讲猫论啊。第六，买入强庄股之后，你买到了就能赚钱吗？你的买点是对的啊，时机也是对的，你买到了就能赚大钱吗？我继续问啊，
我一直把你逼到死胡同为止。买到了就能赚钱吗？啊？请问你们曾经都买过大黑马？有还是没有？买过，买过好股票的，发个一给我看一下。曾经都买过好股票的，啊，却没有赚到什么钱的。买个好股票啊，但没赚什么钱。发一，继续发。卖过很多好股票啊，这就没赚什么钱。发一，不用怕啊，不用怕啊，实事求是。有一部分啊，不在少数，买到好股票了，买点也比较对，没赚钱啊，做丢了，知道吗？好不容易去找了一个漂亮的女人啊，然后又好不容易通过各种技巧方法手段终于把她追到手了，嫁给你了，我和还没待一个月，老婆跑了，守不住，对，守不住，给一个美女给你，你都守不住，这就涉及到持股，涉及到持股，怎样耐心安心的持股，使自己的利润最大化。怎样才能使自己的利润最大化？他有一整套的持股方法，包括波段持股、持股法、重大阻力位持股法、主力底仓持有法、历史空间持有法、股票估值持有法，这个有很多方法。投资者熟练掌握持股方法，能够使我们赚大钱赔小钱，长久的在股市中生存下来。这是持股最后一个环节，就是卖股了。卖股也是一门学问，其卖出方法也很多，包括庄家出货特征卖股法。庄家出货特征是什么啊？庄家出货特征是什么？有人告诉我吗？啊？庄家出货特征是啥？啊，对，宽幅震荡，宽幅震荡，宽幅震荡，高位，对，我们这个63号搞得更对啊，高位宽幅震荡。有的学啊，我刚才这几号讲那个有的学啊，13号啊，人生无常，这很有的学啊。对，你这句话我讲的很，我很高兴啊，非常高兴，因为说明你想学才觉得很有的学啊。啊，这是卖股，庄家出货特征卖出法，底仓消失卖出法，重要阻力位卖出法，铺位下跌卖出法，大盘鉴定卖出法，它有很多方法啊。全面的了解卖股技巧，能够使我们及时的获利了结，回避风险，从而使我们的利润最大化，风险最小化。别人都在准备卖了，你却准备买，你不死才怪呀！啊，别人都卖了，你还不卖，赚到手的钱没有了。叫白干一场。好，这是本人的猫论啊。那么这个猫论是怎么来的？股市剑客全部分析理论都是以人性为本，
以人性为本。你觉得1000年前的人类和现在的人类人性变化大吗？啊，人性变化大吗？嗯，人性很难改变啊，自私、贪婪、恐惧、欲望，不仅人难改变，动物也差不太多啊，动物都差不多，别说是人了。以人性为本，结合大自然的客观规律，请问大自然的规律变化大吗？啊，大自然的规律变化大吗？我讲的很多理论是不是来自于大自然，对吗？啊，来自于大自然。什么平衡结构理论，什么无敌休明战法，这些都是大自然的规律。大自然的规律不会变化太多啊，大自然的规律大部分人能够接收。行为学、心理学以及哲学思想确立而成，结合大自然的客观规律，行为学、心理学以及哲学思想确立而成。有什么样的行为，就会有什么样的心理，有什么样的心理，就会有什么样的行为。这个不复杂，对吗？这个不复杂。今天看见别人脸上笑，肯定有喜事儿；今天看到他脸上愁眉苦脸，绝对没什么好事儿。这是行为学和心理学的结合。哲学，这个也不复杂。我要讲哲学的话，你肯定听不懂。但是我讲通俗的哲学，你应该比较懂，能够懂啊。讲生活当中的一些实例，你肯定懂，对吗？我刚才讲找美女，你能听懂吗？啊，找美女你能听懂吗？连美女都不懂，那就麻烦了啊。爱美之心人皆有之，爱美女并不等于好色啊，千万把它分开啊。有人一听我讲美女，就想到了好色啊，那我就换一下吧，爱色之心人皆有之，好不好？正常现象啊。我讲的全部的理论具备有通俗易懂、简单明了、深入浅出、幽默风趣，具备有这些特点，适合所有的人学习和应用，不管你是文盲还是教授还是禽兽，都应该听得懂，都应该能够应用到实战当中去。那我的理论不就是万能的了吗？啊，那我的理论有没有不足之处啊？嗯，光是讲好的不讲坏的不行了啊，啊，那么我的理论不足的地方在哪里？啊，其不足之处是只研究了成功黑马股票的案例。而成功黑马股票在股市中毕竟是少数，对吗？所以我讲了这么多东西，是不是你很难找得到，对吗？啊，我讲的是很好的，可是你找就很难，对吗？
因为我讲的都是成功的股票，我讲的都是黑马股票，我讲的都是成功的案例，而成功的案例在这个市场是很少的，所以你是很难找得到的，对吗？如果人人都找得到，人人都是股神了，人人都是亿万富翁了，对吗？啊，所以只有全方位系统性的学习感悟我的股市矛盾体系，才能够运用之余得心应手，否则就是一知半解，断章取义，适得其反。我们很多人呢、看了我一个系列两个系列，哇，这个理论真好，我学会了。你学会了吗？啊，我讲了20多个系列，快30个系列了，有300-400节课，你学会了？我都没有学会，你怎么学会了呢？全方位的了解，不是听过一遍就叫学会了，而要感悟。因为一节课讲的内容就那么多，一个系列讲课的内容也就那么多，他不可能把浩瀚的股市全部解释清楚，需要你全方位的感受学习，才能够得心应手。股市剑客股市矛盾体系在以前的系列讲座课程中都可以找到，在北京大学证券投资一门高级研修班系列课程中也会逐步讲到，但绝对不会重复，只会更加提升，增加新的内容。因为时间变了，这么多年我阅历提高了，经验丰富了，绝对不会讲曾经的东西了，只会比曾经更加经典，更加本质，对，更加创新。你不要说我曾经听过了，你曾经听过了，你有创新吗？啊，好，希望大家能够认真的学习和感悟，如果你学有所获，是我的荣幸和快乐，如果你能够青出于蓝而胜于蓝，是我的骄傲和自豪，如果你一无所获，是我的无能和耻辱。这是我今天给大家把我的整个思想体系给大家做一个初步的一个概括，后期我就要讲详细的内容了。第一个系列与狼共舞系列讲了8大理论，后期就不讲理论了啊，全部是实战，真枪实弹，实战啊。前面是几大理论，让大家对我的理论有一个初步的认识啊，然后接下来就是比较细节方面的实战啊技巧了。那么呢，这节课给大家讲这么多，下一节课给大家讲天能八部系列，一庄家细丑玄机。你刚才不是要这个了解庄家的运作流程吗？下一周就开始搞庄家的每一个环节，每一个特征，每一个意图，都给你搞得清清楚楚，明明白白。对，下一周就搞第一个流程啊，第一个流程，庄家细丑玄机。
股市剑客原名黄华期，联系 QQ 3798-49784，股市剑客官方网站www.股市剑客梦工厂.com，股市剑客视频网址 http://股市剑客全拼56.com，股市剑客淘宝店网址 http://股市剑客梦工厂第一个字母淘宝全拼.com。本录像于2014年9月1日录制。那么呢，今天的课程呢就到此结束，大家辛苦了，我也辛苦了，好，谢谢大家，晚安。